7月27号，有网友爆出何洁已产下第三胎女儿，并称是通过刁磊朋友圈晒的照片了解到的。在被爆出的男方票圈里，曾晒出自己和何洁以及孩子的合照，还配文公开了女儿名字为 Cora。照片中，何洁笑容灿烂，分别与孩子刁磊合影，表情十分幸福。此前，苏醒晒出与何洁的聊天记录，意外曝光了何洁第三胎的消息。在二人的聊天记录中，何洁说道：“等我断奶之后，第一个和你喝。”让网友纷纷质疑何洁当时已经怀上第三胎，但何洁曾否认了三胎传闻，称只是好朋友之间开玩笑。没想到刁磊自己发了出来。随后，刁磊发文承认何洁已生下三胎，并表示自己很爱何洁，会尽自己所能照顾好她和几个孩子，做他们的依靠。同时，刁磊还首度晒出了一家人的生活照，十分甜蜜。何洁转发并回应称：“你种田来我织布，你打鼓来我唱歌。”忙过了新闻，恭喜这幸福的一家人呀！报道。